现在夏天已经到来了，很多年轻人在没事的时候就特别喜欢叫上朋友一起去撸串，点上一些小龙虾食用，再喝上一点啤酒，那日子过得特别滋润美好。但大家都知道的是，小龙虾的价格是很高的，普通的家庭很少会吃到它，是一种不可多得的美食。而就在我国价格特别高，很稀少，就算是人工养殖都没有办法满足人们的需求，小龙虾在国外却泛滥成灾了。尤其是德国，小龙虾数量特别多，德国人都快要愁哭了，连连表示你们为什么不能去中国呢？只有中国的吃货才能解决你们。根据我们的了解，在德国境内，这种小龙虾是红色淡水龙虾，原产地是美国南部。这些小龙虾是被人们当作宠物带到德国境内的，到后来又被人们遗忘到德国公园里。因为这些小龙虾生长速度特别快，繁衍能力很强，在德国没有任何天敌就迅速成长，让德国政府特别头疼，想了各种各样的办法都没有将这些小龙虾消灭。他们得知我们国人经常会食用小龙虾，小龙虾对身体没有任何影响时，德国政府就下了开吃令。但当地的人们都不太喜欢吃小龙虾，小龙虾的数量丝毫没有减少，这让德国人感到特别着急，他们都快要愁哭了，连连表示为什么这些小龙虾不能到中国呢？只有中国的吃货才能将你们全部解决掉。